圣诞节前，夏天冬天，那时候天儿有点冷。对呀，结果带了个兔子耳朵。学不完高课，天天让我教手机，不让我吃零食，给我瘦了。因为当时我们宿舍其实比较热闹，都来我们宿舍玩，所以当时大学男孩基本上都来我们宿舍串门。藏在厕所里面睡觉，那不是厕所，那是一个暗格，就是一个暗格，它是一个练习室的暗格，藏在那里面睡觉，就是在里面偷偷睡觉，然后也不好好练，也不是不好好练，就是可能练困了，然后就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然后就去那个暗格里面睡。最爽的是，还有肆无忌惮的长胖。其实第一次有那样的感觉的时候，就是在表演结束，你感觉好像你已经进入到一个很忘我的一个状态，那一刻你会觉得，哇，原来在舞台上是这么的享受，然后就上瘾了。AA 太懵了，我的天哪！那个 AA 那个视频再评级的视频没有被放出来，我的天啊！我感觉所有人都是就是练了刻苦练了多少个晚上，练了多少个晚上，然后狂背歌词，然后一开机一跳就懵了，完全不会跳，就完全跳跟唱不能同时进行，就脑子完全懵。出道那天吧，出道那天比较记忆犹新，大家一起888个夜晚，不知道熬了多少个烟。因为马上解散，要回大厂。哦，那是小鬼。错了，果然哦，看不了了。哦，哇哦！最期待的人是蔡徐坤，与生俱来的美，很性感。那不是 Swing 男团的吗 Swing， Swing 的 Swing 是啥？贼帅，腿贼长。我觉得我都快爱上他了。你觉得呢？我没有。哦，好多啊！他们就像迪拜的王子，我是迪拜要饭的。哇，朱正廷、贾斯汀，都好帅啊！我的妈呀，怎么可以长得这么帅呢？我刚才看到一个特别帅的哥哥，我有一种好奇心，你知道吗？总想回头去看。哎，我想知道那个蔡徐坤，不要老是回头看。我们已经不是当初可爱的那个幼稚的我。好萌啊！他那个领结是个兔耳朵。你好，啊，好可爱。王大陆吗？白一点的王大陆。我想做上门去。子怡有自信。子怡是我们团队里最努力的一个人。蔡徐坤的等级结果，第一个 A。不想看你受一样的伤害，所以学会溺爱。请原谅，我不想要那么快就和你分开。你觉得你今天会拿什么？就这个 A 等级的有陈立农。B 等级，小鬼。
那低的翻起来，可能相对说会有点着急吧，想要证明自己。我永远都要比别人快长大，然后要比我周围的人做得更好才可以。因为当时郑婷、扎心他们都是1年2年的这个就是基础，我零基础，我不会跳舞，我不会唱歌，我什么都不会，然后天天上 YouTube， 然后就是那种看。第6个月的时候，第一次站到了中间，然后去让老师认可我，他肯教我东西，然后让我去跳舞，对，然后呢，他就是顺利的，然后去参加了我的，对。我是啊，那时候其实我跟你说，在马来西亚，大家都不可能会觉得有一个人会认真想唱歌去学唱歌，对啊，因为他们就觉得对就不现实。然后那时候其实我也没有想我毕业以后可以干嘛，然后那时候就纯粹想，哎，那我就是要来念书，然后就报了南京艺术学院，然后就来到这里了，然后就也是一样一直比赛。其实我感觉我走上这条路也是，就是完全意想不到的。当时跳舞都是偷着跳，然后写歌都偷着写，因为家人不希望你做就是可能他们觉得不好的事情，他们觉得没有可能，没有。对，所以从小我就有一种心理，就是证明自己。很多时候就是自己会给自己很多压力。比如说我以前跳舞的时候，我唯一的出路就是能够拿到一个我家人都不敢想的奖，才能够让他们觉得 OK。对。宝贝儿，好爽！哇！A 的衣服就跟我们不一样。输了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gotta know， 我怀疑自己的动力。前面一点，还给我，还给我。救命！哎，很难哦。对。孩子不要快。蔡徐坤太快了，有点失望。陈立农是吗？是。没有练过跳舞吗？这根本就不是一个 rap team。林彦俊同学，唱的时候多笑一下。好。我一直以为你可能对自己不太自信，就不太想唱歌。我一直觉得你是完全不会唱的。刚来的时候其实不敢去想自己最后的成绩，带着压力来的吧，然后可能会有很多的声音，各种各样的，因为我也不是第一次参加这种类型的节目嘛，如果这一次失败的话，可能会怀疑自己。我本来就比较爱笑，对，可是一段时间之后就突然有人开始讲假，这东西演出来的。内心我是觉得很委屈的，因为有一些东西它不是事实，可是当别人要这么去想，然后还要去传播的时候，你会觉得你真的无能为力。2000年6月16那天，我在青岛出生，和别的孩子一样，在小时候哭得大声。言论这种东西是可以去轻轻易易就可以去改变一个人的，就包括他对事情的事情走向或者这个态度，就一下就对这个世界的态度，可以一下就可以转变。让我最生气的是在那个网上评论说，我说我1个星期我只睡3个小时，
他们要来评论我说我在那儿卖惨。才入了这个社会，我曾经高傲自大，得到了您的恩惠，可您却不再高大，我才感到了懊悔。你眼里流下的泪，才是我犯下的罪。参加这节目之后，有很多人有跟我谈过，就是说，觉得可能更多的人是想要看到以前的 Justin， 就是觉得那样子 Justin 他更加能够吸引别人。大家知道我们队叫什么吗？对，我们叫冰雪王子。雪花王子。但以前的 Justin 是以前的 Justin， 我觉得我成长了很多。我希望能够让大家看到我成长，也因为我的成长能够吸引到更多的人。之前在评级主题曲的时候，其实那一阵子不是很顺利，就是原本想要拿 A 的，那掉到了 D。那时候其实心里很多的问号跟煎熬，很没自信的时候，会觉得说，我这么，因为我练了蛮久的，在公司很拼命的练习，我觉得我是不是以前努力的方向都是错的？我是不是不适合？想要就是多一些自己的时间去学习一些新的技能，这样我才可以去有更多的东西去展现给别人。但是这个忙碌的工作导致我没有时间去学习了新鲜的东西，然后我那段时间就想消失。我已经知道我自己怎么做不会被别人骂，但是我却不想那样做，因为我觉得那样不是我自己。这种节目类型我是第2次来参加，所以压力比较大，然后就觉得如果第2次自己还没有就是在这种类似节目出道的话，就觉得自己有那么点没用啊。我就是想出道，自己每天所想的就是出道。我做每件事其实都觉得自己可以，就每件事情我都觉得自己可以，除了一些我自己控制不了的事情，因为出道这件事情不是我能够控制的，而是其实由大家决定的。任何结果从不放过，不会放松节奏被我带着放心，不会抹去我的脉络，把节奏慢放的动作。你想要怎样？早准备好躁动的心跳，在某天为你苏醒。想着写 melody a little bit。就是站在舞台上那一刻，然后看到台下的全民制作人的时候，哇，就突然有一种说不上来的感觉，就是大家都很认可你的那种眼神。把命运交到那个全民制作人的手上，其实那时候的心态跟现在有点不太一样。那时候就是觉得就是没有人认识我，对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大的信心，靠着自己的努力啊，然后所有节目组的努力，还有全民制作人们的努力，然后就走到了现在，就很奇妙。第1次那个位置评测的时候，直到那一次拿到了那个第1名，然后那时候李荣浩老师也称赞了我，那时候就是唱歌有进步啊，然后可以有那种歌手的潜能，然后我觉得那段时间是对我来说，就是我觉得是特别大的一个转变心情。万重风雨里才回想，慢慢闭上眼，把你收藏。写满遗憾却坚定的目光，在你微笑中重获力量。允许的默契中绽放，永远回首。哪怕疲惫和艰辛都可贵。9%，
男团9人出道名额我已经拿到手里了。恭喜小鬼，恭喜王子异，恭喜朱正廷、林彦俊、Justin， 恭喜范丞丞，恭喜有长进，恭喜陈立农。C 位出道的练习生是，恭喜个人练习生蔡徐坤，继续把快乐带给大家。最幸福的事情就是拥有你们，谢谢你们对我的认可，离我的梦想更近了一步。我们一起做到了，海狮不会再害怕了，我做了。加油，兄弟们！我爱你们。我正式宣布，由全民制作人亲自决定的偶像练习生9人男团 9% 正式出道。感谢全民制作人，今后请多关照。现在其实还是心情没有平复，因为感觉一瞬间过得很快，所以我想自己冷静一下，然后也很开心，很幸福。来了！哎，文龙。转圈！转圈了，不要停。这个只是偶像练习生的结束，但是我们100个人的新的开始。对，所以我觉得以后的日子，也要继续努力学习新的东西，然后把自己专业能力再提高，然后再提到更好。对，开心啊，很棒，很开心。Justin 是最帅的。觉得真的很像在做梦，就是我真的不敢相信现在的一切正在我的生活中产生着。我觉得可以小吃一餐，就吃一点就可以不要填饱。我们可以去跑步机上面庆祝。好的，那我觉得加油。朱文婷，你来到这个节目，你终于证明了你过去的自己优秀，你做到了，真的很棒。其实我觉得我能上去，能够出道，其实全靠大家的支持，大家投票。所以这段时间辛苦大家了，好，接下来会用我的努力回馈给大家。我有点慌了，然后就是不知道该说啥了，然后就想让我的兄弟都上来。我觉得他们的付出，就是我今天所有的这一切都是因为有他们的付出，有他们的陪伴，所以我就是爱你们，然后坤和iKON是永远在一起的。我真的很谢谢我的全民制作人们，希望这个影片可以给全民制作人们看，真的有他们才有我，真的谢谢。非常的感谢支持我的全民制作人，还有我的珍珠糖们。我想说，我接下来会继续努力的，然后感谢你们对我的支持，然后你们没有看错人，我爱你们，吃饭很饿啊，好饿。我是9%，我是胡巴 ，Let's do the music， 我是萝卜精，花了吧，500万，入跪，这手要大一点，然后脚是左右左。来，我们先把开头的位置站一站，仔细往里一步，45度，45度 ，1 2 down。停一下，我跟你讲，他这个只能静态，动了太大的话，他就抓不到了。
我让你一动不动。你很得意啊。这个其实要低一点。我请你当主。来，不是。私人定制明星资讯，专属你的娱乐播报。